大家好，我是 Somi，烟云16升 1.3 版本的后续更新在今天正式上线了。除了蛮多人期待的梨园门派与沃土丰年活动，还有一个蛮重要的更新，但官方好像没有特别宣传，就是新历新春减负活动。这支影片我帮大家整理了这次更新的重点内容，我们马上进入正题。首先要讲的是新门派梨园，想加入梨园其实有3种方式。第一种是在多人世界中直接跟随这次的任务指引，我们只需要前往南门大街与勾栏瓦斯之间的水域附近，就会自动接取到入门梨园的探游任务，接着依照信件的地点指示就能找到关键 NPC 韩烟罗。在与他对话时会出现3个选项，分别是听到烟语、听到故事以及听到遗憾。这里大家要特别注意，这3个选项会决定你入门派任务的难度。根据选项的不同，有些情况会需要你弹奏乐器或者跳舞，并且要获得一定数量的战术才能加入梨园。但我这次实测发现，如果选择听到遗憾，不需要获得战术就能直接加入梨园了。当初在入服印象中，我是选了烟雨或故事的选项，结果当时必须要进行表演，请路人帮忙点赞，否则没办法进入门派，过程比较麻烦一点。但这次国际服选了遗憾，我是直接略过点赞的步骤就进来了。所以如果你正准备要加入梨园，任务还没做完的话，强烈建议可以选遗憾这个选项。我也问过几个已经入门派的兄弟们，确实有一些人需要演奏跳舞获得一定数量的赞，有些人则是跟我一样直接加入梨园，完全没有战术的过程。但大家都忘记当初自己选了哪一个对话选项。我这边也没有别的账号可以进行2次确认。如果你也是直接加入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区分享一下，你当初是选哪一个选项，让我们一起帮大家确认清楚这个快速通道。基本上大部分玩家透过第一种方式就能成功加入梨园，但我这边也把其他加入的途径统一整理给大家。万一有玩家遇到不知名的问题，导致接不到探游任务，可以尝试别的方法。第2种方法是演奏邀请制，我们可以在地图上找到负责演奏乐器的 NPC。如果你不知道哪里有，春水阁界碑下方附近的房子里面就有一位。只要透过演奏游戏获得大概1800到2000的分数，结束后就能直接拿到梨园的邀请帖。这里分享一个小技巧，演奏时你可以尝试所有按键一起按，用这个偷吃步来刷高分。游戏结束后，你的背包会出现一大堆的梨园邀请帖，甚至还有特别邀请帖。虽然我不知道它们差在哪里，但听起来就特别厉害。第3种方式是服装饰品的风华值触发邀请帖。这个方法需要你换上身上风华值最高、最贵重的衣服与配饰，当数值达到一定的程度就会触发。建议可以前往福井行舟，进去换上船主的衣服，就有机会获得醉话音邀请帖，进而触发加入醉话音或梨园的任务。在这个任务中，你想进哪一个就选哪一个，千万别想着全都要，否则会导致2个门派都加不进去。不过这招我在入服测试是成功的，但在国际服实测时并没有成功触发醉话音的邀请函。我不确定是国际服上位时装这部分，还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。目前建议大家还是优先使用前2种我亲测后确定可行的方法。成功加入梨园后，还需要完成3个任务才能进行分班。第一个是万象级打卡，这要在外观选项里的万象级随便发一个照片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懒，直接选情境照片传上去就能直接完成。第2个任务是取艺名与设定人设。这里要提醒大家，艺名是先抢先赢，如果名字被别人用过就不能再取了。取完后，你的个人页面和对话框的名字都会变更为艺名。万一之后想换，可以去门派商店购买道具修改。这边有一个小细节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国际服这边梨园艺名的显示方式有点不太一样。入服的梨园玩家在聊天室显示的名字是像个人页面这样子显示，它会是橘色的名字，后面会有一个梨。但目前国际服名字颜色跟一般人没两样，不知道是 bug 还是官方改掉了。我个人是觉得原本橘色的辨识度比较高，也比较好看。第3个任务是考核分班，就是去地图指定地点进行考核，系统会让你选开封或清河各2个点，但实际上完全没差别。我当时报名清河，事后问了同班同学，发现很多人都是报名开封，所以不管你选哪一边，最后大家还是会被凑在一起。大家照心情选，选离你最近的就可以了。分完班后，我来帮大家稍微解释一下梨园的晋升制度。在梨园里，我们是以班级为单位，每班一共有80人。晋升的总热度是靠我们全班同学一起累加的。
而热度由低到高分为1到4个阶级。有趣的地方在这里，班级的总热度越高，晋升的名额就越多。当班级处于第1阶级时，只有前18名的同学可以晋升；到达第2阶级后，名额会放宽到前30名。第3阶则是前48人可以晋级。而最爽的是，到达第4阶，这时候整班80人会全员晋升，就算你平常完全没在做任务，也会直接被带上去。获得热度的方法主要有4种：江湖号令、戏乐、万象集以及个人主页。但老实说，如果你跟我一样懒或者时间有限，我们通常只会锁定江湖号令，毕竟为了买门派衣服，剩下的热度就交给那些勤劳的同班同学吧。那既然我们都要解江湖号令来赚取梨园热度跟买门派衣服的经费，当然要挑最省事的方法。系统每天会给你6个任务，如果随机到那种很麻烦的，记得一定要用上面的更换功能把它刷掉。我个人是推荐大家刷出下面这6个选项。第一个是双人姿态3次，这个如果没有人可以跟你一起解，可以到百叶驻地拜访热度很高的百叶，里面通常有人挂机给人家解双人动作。第二个是编辑个人情境，第3个是完成仪式换装，第4个是参与东方第一支今日话题。第5个是多人合影拍照，第6个是完成一次修炼福地的多人修炼。这6个任务是目前我觉得最省时的组合。最后我们来看看梨园的门派商店，这里面除了门派衣服之外，大家最关心的应该是更改艺名的道具。它的售价是5000通宝，如果你之后想换个艺名，它是在这里购买。剩下的商品大多是一些姿态动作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挑选，我就不再多做赘述。另外，梨园还有一个贩卖小铺，它的位置在飞花渡的上方，这里跟门派商店不一样，小铺的商店并不限定梨园地址，就算你没加入门派也能购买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这里使用的是短墨币。在这些商品里有一个小喇叭，我觉得看起来蛮好玩的，但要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个道具目前似乎有 bug。把它装到快捷栏位后，完全没办法使用。我问了好几个同样买喇叭的朋友，大家的状况都是一模一样，按了都没反应。既然听觉上的乐趣暂时指望不上，那我们换个感官来聊聊这次更新里最有味道的一个活动。这次更新开启了沃土丰年的小游戏，这个玩法就是要我们推车去收粪便。虽然听起来有点心酸啊，但为了趁现在活动期间拿满活动奖励号那些成就，我们还是乖乖当个搬运工。这个小游戏支援单人游玩或多人连线，同时也有专属的成就可以解。如果你是追求完美的成就党，里面有2个成就，我觉得超级难搞。一个是单场要运出200桶，另一个则是累积运送1万桶。如果你已经拿到这2个成就了，请受我一拜，你绝对是实至名归的水肥大队长。这里我分享一下玩了几场单人模式的心得。第一，撞 NPC 抢桶子比自己慢慢捡还快。第2，记得控制好耐力，因为耐力如果不是满的，是没办法撞人抢桶子的。第3，地图上的冬瓜吃了会补充耐力。第4，建议走大马路，这台推车有够难转弯的。最后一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玩完后记得去洗澡。这已经不是骂人脸臭时说的一脸大便脸，是脸上真的有大便。最后是这次更新我个人觉得最佛心的部分，新地新春减负活动。这个活动次数每周5都会补充。每周一定要确定有把它用完，千万别浪费。这个活动主打就是双倍奖励，大家要注意哦，它不只能用来刷装备，这次连心法心得也都是给双倍。简单来说，只要你那一场获得的东西，系统都会额外再送1份给你，不论是镇守、据点还是事件，全部都可以使用。大家赶快看一下自己目前缺什么资源，就针对性的去打，一定要记得把这波福利领好领满。以上就是我针对这次更新把几个比较重要的事项拿出来讲。一些比较细小的更新活动我就没有特别提到了。如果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。我是 Somi， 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